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收看中嘉新闻周报。高雄新台17线南段工程持续推进，部分工区路型已浮现。高雄市工务局指出，南段一期预计今年10月完工通车，全线目标今年12月通车。届时与北段串联，会让民众很有感。新台17线南段一期北起德民路，南到中海路，长约1.8公里，连同施作广昌排水的 PC 排桩、挡土墙的基础工程，预计2026年10月完工通车。当地民众表示，有注意到南段一期路型已浮现，期待南段赶快完工通车，从沿海到高雄市区可以避开常塞车的旧台17线。应该是会较便利，有好无歹。你就毋免搁为了交通伊俩，即个上下班的时间拥塞啊，才较袂啊。外地来嘛方便啊，伊若要来上南的这方面嘛是方便啊。较方便啊，迄个车啊。安怎讲？啊，就创惯就通啊，对啊，无对市内就较通啊，就一定的啊。高雄市工务局施工处说明，新台17线南段一期目前施工团队正处于冲刺阶段。中海路段进行钢板桩打设、雨水箱涵施作以及人行景观栏杆的安装，并针对已完成路基回填的路段，正积极协调台电公司进场进行缆线穿线作业。新工处办理滨海连外道路截弯取直替代旧台17线，北起梓官点昌路，南至左营南门圆环，全长7.3公里。南段涉及左营海军左营基地的管制区，采取代拆代建的弹性策略，克服军事用地的限制。目前施工团队正处于冲刺的阶段，南段一期的进度如下：第一，中海路段进行钢板桩的打设、雨水箱涵施作以及人行景观栏杆的安装；第二，军方界面的部分，中海桥处的军方围墙已经拆除完成，解决了关键的施工障碍。第三，管线协调的部分，针对已完成的路基回填的路段，目前正在积极协调台电公司进行缆线的穿线作业。南段一期工程目前的进度顺利，而且超前，关键的军方围墙障碍已经排除，正全力冲刺，希望能够在2026年的10月份完成通车的目标。施工处表示，南段一期工程目前进度顺利且超前，关键的军方围墙障碍已排除，正全力冲刺2026年10月通车的目标。记者李真道高雄报道。高雄明诚3路旁1508坪土地，近期由北部和南部建商联手，以大约46亿元，每坪308万元成交，创下高雄土地的天价纪录。建商持续布局北高雄，更显示对区域发展仍具信心。车水马龙的明诚3路旁有2间商场承租的1508坪土地，今日传出北部建商联合南部建商，以46亿每坪约308万成交，创下高雄土地天价成交纪录。由于区块临近富邦凹子底，交通便利，连民众都觉得区域地段相当好。这捷运都第边下来。一破啊，都10年就到这。经济效应还不错，集客率也不错，但就可以类似变成那种台北信义区那样子的感觉。商4的土地可以盖挑高住宅，加上对面就是明华国中，且紧邻大马路。房仲业者认为，每坪土地308万的价格对建商而言不算太高。高雄是蛋黄中的蛋黄，那能够取得是相当不容易的，有机会取得大概建商都会想要投入。这块地本来就很漂亮。地形漂亮，那林路各方面都相当的好，所以说高嘛，我觉得也还好，也不是很顶高的价格。但羊毛出在羊身上，盖成住宅换算下来，每坪房屋将突破70万。未来如何规划房型，考验建商对市场的想法。基本上它的坪数要适当，大概现在都抓在所谓2房3房之间。以这样的产品会是市场上的主力，如果做得好，其实要有这样的价位是不困难。建商持续购入北高雄土地，显示对区域发展仍具信心，未来发展前景仍被看好。记者吴佩珊高雄报道。
拥有一甲子历史的凤山第二公有市场，随着消费形态改变，虽然仍保有珍贵的人情味，但如今生意大不如从前。地方期盼能够透过转型活化，让市场注入新活力。市场内人车穿梭，看起来格外热闹，但这样的景象却只有在年节前后才能看到。位在天公庙旁的凤山第二公有市场，随着时代的转变，生意与往日繁荣景象有所落差，因此地方期盼能够透过转型活化在地发展。我们卖东西都是在养老的啦，不像以前是在办年货啦，然后买很多的东西啊，现在已经没办法了，难改变了啦，传统市场没救了。那以前我们第二市场的市集是很热闹，是整天的市集。大寮啊、五甲他们那边大部分都会过来我们这边购买。那知道每一个地区就是有市场的，所以产生我们第二市场就比较落伍。有着将近一甲子历史的老市场，从原先的庙口小生意，一度成为了高雄规模完整的知名市场。不论是南北年货、日常用品，还是各式各样的小吃美食，许多店家都是传承3代，有着数十年历史的老字号。我们是第3代，然后这边市场算很传统市场，就是已经很久了。然后这边小吃都很有名，芭乐那个也很好吃，他的芭乐都自己种的。都来聊天啦，最好的是人情味。对啊，人情味，连人情味还在。人行车就是。有的较长老的，因无方便往行入来，所以就爱挑倒仔来。这阮大家拢会当体谅一下，因为他们年纪都80几了，菜市仔就是人情味较重安尼。那现在就是说，我们都一直在打拼要活化，对，召集一些年轻人进驻，过来做生意，这样。当永兴，譬如讲很多像无人的拉面店啊，无人的火锅店啊，放当那个这个。市场都给活化起来。随着各地市场的兴起与消费形式的转变，凤山第二公有市场也期待透过新形态的店家进驻，丰富摊商种类，让传统情怀留下的同时，也能够吸引到年轻族群的到来。记者周福庆、李品荣高雄报道。延宕多年的国道7号工程预计在今年6月开工，但目前却传出招标不顺卡关。另外，大寮也有多位地主提出征收条件没有谈妥，政府若要强制征收，恐怕会影响民众生计。延宕多年的国道7号工程原本宣告今年6月开工，但近期又传出招标过程不顺，由于原物料价格和土方成本持续上涨，营造业者评估利润有限，风险偏高，工程进度也因此卡关。在1月27号，我们第2标营建的第2标就第6标了哈。第2标的第2次这个招商这个选商的工作不是很顺利虽然我们都已经有确定开了很多的协调会、补偿会，但是他们的金额还是认为有问题物价这个飞涨，而且又这个土方又没有办法去除的时候市民朋友的成本会增加很多我想营建商的成本会增加很多，是不是我们高工局也要重新依照我们这个物价指数的调整去补偿我们的营建商？不止营造商却步，沿线多位地主也出面表达不满，认为征收条件尚未谈妥。部分住户也指出，目前的补偿做法形同2坪换1坪，若遭强制征收，家园恐不保，未来生计也会受到影响。盼相关单位能够重新协调。落差太多了啦，差不多3、4千万啦。3、4千万呢？叫我们搬去哪里？我们一家全部都住在一起呢，媳妇、孙子都住在一起，还有女儿都住在一起呢。你要够可是你这样补贴我，根本一家哪能去买啊？现在外面一家我们全家可以住得下，要4000多以上。本来我们就是不是被划到的地方嘛，那你今天你既然划到我们这里来了，那我们当然是说对国家动造建设我们也是很支持，但是你补偿金我觉得你应该要到位，因为我们面临的是居住的问题。我是退休的人，我只有这一块土地，我名下也没有任何的房子可以住，目前还住在亲戚的房子。
那你说要用市价，那也不到市价。那像那个大林新村那边，人家那个高雄政府就很有诚意，他是用市价加市场来处理这个搬迁的这个问题。黄线墓地那边他们的征收价格都在12万到15万左右。那我们这边是面临12米路，他们那边的墓地的那个都没有这么宽的路，而且我们这边的生活机能非常好。你给我们的补偿价值每平方公尺都不到3万块，我们去哪里找这样的地？还有我们的工厂，它现在你去外面要找工业地，至少都20万起跳。那你征收这个价格，我们要怎么去安置我的员工？而且我们要找的地方可能要离这边很远，我的员工势必要重新训练，那太远员工也不愿意去工作，那我的公司是不是面临很多的困难？国企虽然规划今年6月动工，但在招标受阻和补偿争议双重的压力之下，是否能如期推动仍然充满变数。地方呼吁主管机关参考物价指数和市场行情，调整补偿金额和条件，才能兼顾工程推进和民众权益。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接下来带您去看看高雄盐埕老庙前有家营业超过50年的古早味小店，不仅卖肉圆、碗粿，还有一道远从日本学习而来的烧麦，也广受饕客的好评，更是在地人极力推荐的盐埕巷弄美食。蒸笼里排列着一颗又一颗扎实饱满的肉丸，伴随着竹子的香气阵阵飘散，相当诱人。这家隐身在高雄盐埕庙旁的古早味小吃，店里主打肉丸、烧麦、碗粿简单的3种品项，但制作选材绝不马虎，让许多在地人一吃成主顾。肉圆店很好吃啊，那个肉很多啊，都是现早上现宰猪肉现做的啊。阮兜的肉丸拢，逐日拢卖甲无够的啦吼，拢无爱剩价卖啦。啊，阮的米吼拢正在来米啊，粉吼、地瓜粉吼、番薯粉拢用的上好的。啊，肉是迄落市场吼，拢正台湾猪的啦。啊，是你拢是逐工透早去市场买嘛？唔免啦，买了熟悉，拢会甲阮客啦。店里除了有顾客极力推荐的肉丸之外，还有这道造型可爱、受到许多客人喜欢的独家烧麦。但阿嬷笑着说，这一切都是秘密。袂歹啦，啊，真好食啦！啊，迄个啥，伊内面有几6种的物件咯，迄个烧麦，大家人客反应袂歹啦。阮兜的烧麦哦，伫日本学回来，这秘密这无啥会讲。一旁的蒸笼里摆放着满满的碗粿，从外观就能看到大大的咸蛋黄，还有香菇等诱人的配料。阿嬷对于碗粿的做工给料相当大方，真材实料的内馅和口感也让顾客回味无穷。我妈妈的母句吼，甲我妈妈教，啊，我妈妈吼讲互我听的，啊，我就研究起，纯粹拢尖仔米的。拢无黑白蓝粉的，阮的碗粿拢纯粹尖仔米。啊，恁的碗粿内底有包啥物料？肉、牛骨啦，啊咸蛋啦。为了养育家庭，阿嬷从妈妈的手上习得一番好手艺，如今和2位孙子一起经营这间已经有50年历史的肉丸店，让用餐的顾客不仅可以感受到祖孙的温暖互动，也能吃到充满回味的盐埕好味道。记者洪俊杰高雄报道。台南市鹿耳社区有一位独居的阿嬷，虽然已经79岁，但身体还很健康。除了会自己做料理、整理果园，还有一项专长就是做茶叶蛋。又香又入味的茶叶蛋，吃过的人都会怀念。现在就一起来了解阿嬷的独居生活。为了担忧社区的独居老人无人照顾，所以鹿耳社区不时都有志工来关怀送暖，甚至已经连续18年送3餐。不过在这群长辈当中，有一位79岁的金香奶奶，身体还很康健，从小赛盐的她也担任扛棺木，让她相当骄傲，腿力不成问题。加上曾做厨师帮手，所以各种料理对他都轻轻松松。这道古早味的金瓜米粉就是请客人的拿手菜，而邻居老人有余也会请他帮忙煎煮，让他的厨房总是香喷喷。
另外，凡吃过都怀念，就是他自己研究已经做30年的茶叶蛋，从选蛋到乳制的完美步骤，每一步都是独家秘诀，甚至坚持每一颗蛋都得用小火熬煮2天才入味，煮出让大家都赞不绝口。爱做牛的，爱炒米粉，爱卤菜蛋，人若烦恼就买，是若油染，人若烦恼买几百粒，伊就卤卖人安尼，有爱卤油啦，好食啦。阿姆有时候也会给我那个他自己炊煮的这个茶叶蛋，那吃起来呢，真的是跟外面的非常的不一样，因为它是非常的有爱心。大家食茶叶蛋拢掉了，拢会过来买，过来烦恼，拢来到遮载，我也不用催卖啦。奶奶除了烹煮吃的好功夫，也将原本杂草丛生的荒地开辟成自给自足的菜园，种了韭菜、香菜、小番茄等各种蔬果。冬天还有草莓和1年4季生长饱满的木瓜，在这儿没有农药，现采就可以现煮。阿嬷虽然一个人无奈生活，不过自己照顾自己，甚至还有办法分享给左右邻居，减轻社会负担，成为在地老化最好示范。生活都家己母教啊，食教啊，身体家己顾好啊。因早暗爱穿寒番咧寒死，热番就热啊，爱家己顾身体啊。食老若搁较老烦，这骹手啊莫中风就好啊，对无？好脚好手目睭有当看，爱来对就来对游览嘛。这样的一个老人家，他可以有他自己的养生之道，还有他自己的运动方式，他的工作模式，而且帮助老人家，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模式，这就是一个真正的在地老化。虽然奶奶住的环境老旧，不过一个人顾好身体，自由自在，欢喜享受美好人生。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桃园市规模最大的中立1号社会住宅，不仅是居住空间，更是青年创业的圆梦基地。由桃园市青年事务局辅导的1号空间，迎来全新进驻团队续咖啡。2位来自不同领域的女性创业者，将在地的蜂蜜和花草茶融入餐饮。希望在繁忙的城市当中，为民众提供一个疗愈身心的角落。走进中立1号社会住宅的1号空间，阵阵咖啡香伴随着淡淡的香草气息扑鼻而来。这里不再只是冷冰冰的公共设施，而是充满温度的社区大客厅。柜台后方忙碌的身影是续咖啡的2位共同创办人钟雪珍与何宇轩，一位是专注食农教育的青农，一位是擅长园艺治疗的老师，2人携手合作，将对土地的热爱转化为创业的动力。桃园市青年局长侯嘉玲特别到场祝贺，肯定这2位女力伙伴的勇气与创意。他认为，青年创业不仅是开一家店，更是将地方创生的理念落实到生活中。这个基地呢，除了一个有咖啡吧之外，我们还有一些地方创生团队的策展的一个空间。那大家可能可以透过今天的记者会，可以看到我们很多团队的呈现。另外，今天主要续咖啡是由我们2个女力的女生一起来成立的一个咖啡。那从一开始想要做地方创生开始，走出来做自己的品牌，所以特别透过这样的一个场域，让他们验证自己是不是可以继续在未来做咖啡这件事情。那这2位伙伴呢，是我们地方创生的团队，他们之前也在做一些相关的青农相关的一些活动。我想地方创生的团队其实是遍布在我们各区地方，我们今年也要成立一个公私立合作，希望在更多的地方让地方创生可以被看见，也希望吸引更多年轻人来参与地方创生。我想我们各市府很多的基地，不管从文创、地创或是我们科技相关的基地，都是希望更多的年轻朋友加入我们。原本长期在户外推广农事体验的钟雪珍坦言，转型经营实体店面是一大挑战，但面对极端气候对农业的影响，他认为这是一个必要的转变，希望能创造一个不受天气限制，让民众随时都能亲近自然的空间。其实是因为我们一直都有去跟青年局拿一些，就是像青年永续经营计划，
补助计划。那我们其实跟局处一直都是有互动的。那这个点其实它就是青年局在辅助青年就业创业这个平台。然后呢，我们已经跟局处合作好几年了，所以我们觉得说，我们之前就是在做食农教育跟农业相关的，所以我们想说我们来这边尝试看看。对，所以我们就会以我们擅长的，比如说节气啊，或是说蔬果当季在地的东西，然后我们就会以这些来规划一系列的课程，跟民众互相交流，然后保持一个就是慢慢的拉近感情这样。除了提供餐饮，旭咖啡也充分利用1号空间的场域优势，举办各式各样的体验活动，像是日前举办的小小咖啡师体验，就深受社区亲子喜爱。未来还计划推出咖啡渣循环利用的课程，以及园艺手作坊。青年局表示，1号空间作为地方创生基地，提供了租金优惠与业师辅导，就是希望像旭咖啡这样的团队能无后顾之忧的尝试与创新。随着更多像这样的青年团队进驻，中立1号社宅不只是居住的地方，更将成为桃园展现地方创生软实力的重要据点。记者李承浩桃园采访报道。农历年节大吃大喝后，不少上班族开始进行年后运动。根据人力银行公布的2026上班族运动休闲习惯调查显示，高达76.9%自评运动量不足，其中30.4%完全没有运动的习惯。专家提醒，年后正是重启健康生活的关键时刻。34岁的业务洪小姐因为外貌被嘲笑，下定决心执行100日自律计划，透过极致饮食与重训，体脂从43%降至19%，成功减重23公斤，体态转变让她重拾自信。现在正积极备战健美比赛，证明平凡上班族也能逆转人生。就是有一次我在自拍的时候，然后就有一个人突然对我说：“哎，你长这个样子，你怎么还敢自拍啊？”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天啊，然后我就真的很认真照镜子。那因为我前面我现在34嘛，前面30几年都长这个样子，那我觉得我一定要给自己一次机会，然后想说要靠运动跟饮食来做就是瘦身的改变这样子。所以那一次就是给我很大的刺激，我就觉得我一定有相信自己，一定有可能就做这件事情这样。因为我觉得运动这件事情是一辈子的，它是可以让我可以持续健康。然后那时候想说，因为怕运动会受伤，所以那时候有想说要找教练就是做教导这样子，然后有帮我做个课程的规划。27岁的 Amy 因日文流利，曾任职科技金融业，年薪100万，羡煞不少人。3年多前 ，Amy 迷上潜水，原先只是体验玩玩，没想到玩出兴趣，现在已是专业的潜水教练，年薪稳定突破70万元。就我觉得人生追求快乐的方式有很多种，那可能赚钱是一个部分，但是妥善运用时间或者把时间花去做喜欢的事情，是我当时觉得更想要追求的一件事情。就或者是换句话说，我当时觉得就算赚了很多钱，我好像也没有得到我期待的开心跟幸福。那反而是在每次潜水的时候，我都觉得那个成就感跟自我满足感反而是相较之下更高的。所以说真的每次都非常难忘，就是尤其是潜水会分成带潜过的人，那跟完全没有潜水过的体验潜水。那其实每次体验潜水上来出水的时候，客人都会有非常惊讶，然后很开心、非常满足的表情。上班族魏小姐热爱跑步超过10年，征战50多场赛事，更因为接力赛与丈夫结缘。2人从约会到成家，皆以跑步为乐，并将跑旅融入生活。透过多巴胺带来的正向能量，让身心灵更健康。就每一次跑步完，你的心情都会非常好。所以不管我可能就是有空或没空，或是压力很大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说，跑步会是属于你自己的时间，然后跑完以后，真的就像大家讲的，你会有非常多的那种多巴胺散发出来，而且跑一跑，你就会觉得说，我好像整个人会更有精神，反而不是那种更累的感觉。我觉得很多人会觉得说，跑步反而是一个不会花很多钱的运动，但可是真的有很多就是踏进跑步这个世界才会发现，跑步是需要花很多钱，例如说手表啊、衣服，然后跑鞋，然后
甚至我现在自己有在付费上跑班，因为我觉得上跑班是真的有让你更有效率去进步，然后你也会在从跑班里面认识一些朋友，所以我现在其实身边蛮多朋友也因为可能我的影响，所以他们也一起有加入了我们这种跑步班这样。根据人力银行调查显示，高达76.9%上班族自评运动量不足，其中30.4%完全没有运动习惯。阻碍运动主因包括没有时间、体力不够、不想花大钱等。不过，仍有90.3%愿意每月平均花887元投入运动，显示健康意识抬头。我们这一次调查就发现说，有将近呢7%的上班族，他们自评认为说自己的运动量是不足的。那甚至有30.4%的上班族呢，他们是完全没有这个运动的习惯。那询问说为什么大家会不想要运动呢？其中前5名的原因包含了第一个就是大家认为说自己的工作时间太长啦，或者是呢生活的时间呢其实也被很多的事情占据了，所以就比较没有办法来做运动。那再来呢，很多人也会认为说自己的这个体力不堪负荷所以就不会想要多多的去运动。还有就是不想要花大钱，那甚至像是没有办陪啦，或者是说呢认为也不知道从哪里来开始做运动，这些也都是大家不想要运动的原因。那为什么大家会想要运动呢？其实不外乎最主要就是希望说可以减少一些疾病的风险。那还有现在大家也越来越重视自己的体态管理，还有很多人会认为说运动呢可以增加自己的体力，在工作上面也是会有帮助的。那什么样子的原因之下可以激发大家运动的这样子的动力有68%的上班族认为说，如果公司可以提供一些相关的福利推大家一把的话，大家会更有动力包含像是说呢，可能在这个公司的内部就有一些运动的设施啦，或者是说呢可以让大家呢去外面做一些运动，给予一些补助。那甚至有些人偷偷许愿会不会是公司希望可以每一周有1个小时的这种运动假？那这些呢都会让让这个上班族们呢会更有运动的这样子的一个动力。不过呢，从这样子比较好的运动风气呢，也反映在我们的数据上面从我们人力银行的平台上面呢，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工作就是跟这个运动或者是生活健康相关的这个工作数这个职缺数的部分就是有往上攀升，年增率是来到了18.7%所以看得出来呢，其实需求量变多，也因此呢，这个工作需求也会变得比较多一些。调查也指出，超过90%上班族认为运动有助提升工作表现。若企业提供健身补助或运动假，68.2%会更愿意动起来。年后甩油不只是口号，从个人到企业一起推动，才能真正养成规律的运动习惯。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提到金库，多数人脑海中浮现的往往是门禁森严、生人勿近的画面。不过，在台南市归仁区农会超市里，却有一座见证岁月的钢铁金库，坐落在超市的牌架旁边，与民众的日常采买生活比邻而居，格外引人好奇。来到归仁区农会超市，除了可以买到最新鲜当季的蔬果与在地农特产以外，还可以看到一个相当罕见的钢铁金库，但现在这个金库已不再是存放现金票证的地方，而是改为仓库使用。为何会有如此安排？一起来一探究竟。这阮较早的金库这是金库。这阮较早的金库，民国50几年阮起的厝，这是信用部的金库。是。较早阮的钱拢放你家，这是小金库，我们钱都放在这里。已经年代嘛足久，这日本时代的金库。这拢放阮放款的书类。你看这小金库这么多个，你看这拢大库这拢古代的，很久很久的历史悠久的，今嘛足少人有这金库。而原来现在的归仁区农会超市，过去曾是农会旧厅舍。103年时新建的办公大楼落成，所以包含信用部等单位全部都迁移过去。这个老金库因此功成身退，走入历史。现在也变成超市仓库以及学生参访学习的好地方。新的办公室已经迁过伫迄边所以呢，这边阮就保留原貌阮的购物中心迁过来遮大家会当阮的附近呢，国中、国小、高中，他们有时候都会来
参观啊，想要参观阮的购物中心啊，参观阮的土龙间啊，参观阮的古老的建筑物，还有我们古色古香的金库。老金库虽然退下第一线，却以全新的角色持续服务地方，从守护金钱到传承故事，展现农会珍惜历史、活化空间的用心。台南新闻张伟忠、许曼珍采访报道。马年春节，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推出“海马来了”典藏微特展，展出海马、马蹄蟹、斑马裸海豚等珍贵的标本，要带民众认识海洋里的马家族。镜里面有很多明星生物，那这个豆丁海马就是其中一个明星生物。因应马年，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从馆内珍贵的典藏中精心挑出一批名字带马的海洋生物，策划这一场知识与趣味兼具的微特展。在典藏馆方面，我们有特别展出了跟马相关的微型特展。好，那以马为相关的线索哈，是它的英文名字叫 Horseshoe Crab， 在台湾的海藻里面能够长最长最大的就是马尾藻，那它常常会一整丛这样长。花纹你大概就看得出来，这种斑马式的花纹，我是一个重要的经济性贝类。为什么呢？因为它可以长到比较大，所以它的肉就比较多。所以你会看到常常打成这种圆的，所以你看我们早期的那个衣服里面，你如果注意看那个纽扣都就是很多都是这个钟螺做的。提醒大家就是说它就是不要说为了看这个珍贵的豆丁海马去干扰它，因为它很小，然后说你如果去干扰它，很容易它就会受伤。2月17到3月18号，欢迎大家一起来闯关。想要替马年讨个马到成功的好彩头，现场还有限量版海马纪念章。你看这个海马上面呢，有海马，然后有斑马梭柚，然后马蹄钟螺，那这后面还躲了一只，所以是很特别。可以制作属于自己的马年斗方，带走独一无二的马年记忆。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曾经是北部重要军事补给基地的桃园中原文创园区，现在摇身一变，举办充满怀旧风情的彬彬有礼特展。展览不仅还原了军中生活，从紧张的抽签、怒理法到吃大锅饭的伙食文化，甚至还特别与中央大学合作，推出了超有临场感的数位打靶体验。走进中原文创园区的10号仓，仿佛瞬间搭上了时光机，回到了那个充满汗水、欢笑与严格纪律的军旅岁月。这里过去曾是北部地区极为重要的军事补给基地，承载着无数军人的青春岁月。直到2023年才正式转型为文创园区。为了让民众能深刻了解这片土地的前世今生，园区今年初特别企划了这场别开生面的彬彬有礼特展。展览巧妙地以新兵训练作为起点，把生硬的军事历史与严肃的营区规范转化为轻松有趣的部队日常。那为了让大家可以更了解园区的一个前世今生，所以今年有特别自办了这个彬彬有礼的特展，那让民众可以回味以及体验当兵的一个历程。那我们从就是抽签、礼法到服装以及军中阶级跟餐饮的一些文化，都在展区中以很有趣的方式还原这样子。那另外在体验方面，我们也特别与中央大学资工系进行产学合作，规划了一个数位打靶的体验。那让民众可以实地演练来感受这个紧张的氛围。那在展区中也可以看到，就是以前军中的一个配置跟现在的展演成果。在展场中，我们也特别有规划了一个军服的一个体验。那从大人到小朋友也都有特别准备了服装，让大家可以穿上，然后玩玩看这样子。那也特别有展示了从早期到中期到现在是由数位迷彩的一个服装来做呈现，也让民众可以认识这个迷彩军服的一个转变。希望是让全年龄层都可以来参与，不管是男女老少，都可以体验这个当兵的历程。然后其中也特别设置了很多的这个互动体验，可以让大家实地的去感受在军中一个文化跟军中语言以及那个整个生活的氛围。除了丰富的文史资料，
展区内更精心规划了7大主题，一步步带领参观者回顾军旅生活的酸甜苦辣。现场不仅陈列了早期军中的寝室配置，更展示了从早期草绿服到中期迷彩，再到现代数位迷彩的服装演进史。为了让全民都能参与，主办单位还准备了大人小孩尺寸齐全的军服，让民众可以直接换装上阵，拍出帅气的纪念照。除了刺激的打靶游戏外，展区的各个角落更藏着令人会心一笑的幽默设计，让许多没有军旅经验的民众也玩得不亦乐乎。这里有可以换军服，我觉得很有趣，然后还有可以戴帽子，然后它这边后面还可以打靶，就是打靶好像不知道几分就可以拿到小礼物。因为我没有当过兵，然后我觉得在这个空间我可以感受到，哦，原来当兵是需要有这么多，就比如说像抽签，从来没有抽过，然后像浴室也很有趣，它有那个捡肥皂的环节，所以大家都可以来找找看。透过充满巧思的角色视角与实地互动，不论男女老少都能在这里跨越世代鸿沟，产生共鸣。中原文创园区期盼透过这样的特展，不仅让老兵们重温旧梦，更邀请新世代的年轻人一起思考空间转型、历史建筑再利用与社会集体记忆之间的珍贵连结。这场充满笑声与回忆的彬彬有礼特展将持续展出至3月8日，每周一固定休园。有兴趣的民众不妨把握连假或周末的机会，亲自来一趟充满迷彩风情的时光之旅，创造属于这个世代的共同记忆。记者李成浩桃园采访报道。为了迎接基隆400，和平岛地质公园一开春就推出好康优惠，包括基隆市民西办本人免费，同行亲友半票优惠，以及平日银发朋友买1送1，欢迎大家小街去基隆玩。和平岛地质公园今年一开春就推出重磅优惠活动，欢迎大家互揪亲朋好友一起来玩。有2个优惠，然后一个的话是基隆人可以带朋友来，那他自己原本是60元，基隆市民60元，那他可以现在是免费0元。那另外的可以带5位朋友，还是原价是120元，现在是特价60元。那我们的活动会是维持在整年度2026年。银发族，然后乐龄的朋友哥哥姐姐们啊，可以两个人一起来。那我们活动是从2月1号到3月31号，那他可以就是在平日的时候，然后可以带另外的朋友，我们是买1送1。其中基隆市民西办的入园优惠即日起持续1整年，平日名额无上限，假日跟连假每天限量100张。而搭配农历春节的到来，和平岛地质公园也推荐串联山海城的走春路线。我们这边呢，岛公呢已经有帮大家做好了，我们基隆在地有怎么走春才是最好路线。首先呢，早上可以先到我们的百米用炮台那边呢，有无敌海景，让大家呢可以欣赏完无敌海景之后，回到基隆市区，我们可以到基隆塔俯瞰呢360度我们基隆市区的景观。接着呢，我们到我们的正滨渔港找一间呢非常美味而且漂亮的下午茶餐厅。那我们坐在那边呢，我们可以观看我们正滨渔港以及我们的彩色屋。最后回到我们的和平岛地质公园，来看看我们美丽的海景，以及呢我们2300万年前形成的地质景观哦。民众不妨把握各项优惠，规划旅游路线，一起来探访基隆跟和平岛地质公园的魅力。记者黄志生、陈淑平基隆报道。台南市后备宪兵协会的永久联络中心成立20-30年来，收集了不少宪兵公仔，大大小小超过上百只，大的有1公尺的哨兵公仔，小的是几公分的钥匙圈公仔，形形色色的宪兵公仔相当的特别。刚上任的安南区后备宪兵主任王庆龙表示，希望能催生宪兵公仔博物馆。位在安南区海淀路这间家具店，虽然外观看起来与一般家具店没什么两样，不过旁边一角却设立后备宪兵联络中心，成为后备宪兵平时联络感情与聊天泡茶好地方。新选出第20届安南后备宪兵主任王庆信特别感谢学长家具店老板无偿拨用，提供场地作为永久联络中心。因为我们那个郑正常学长在27年前哦，他算无偿，然后借这个地方让我们成为我们安南后线联络中心的永久会址。这是他对我们安南后线最大的贡献。那今天因为27年了各方自治的
那个宪兵公仔也是非常多。那所以说，我们有这个想法说啊，在这边弄一个小地方，然后摆放一些宪兵公仔，让大家知道说这27年来将近30年时间，然后我们就是公仔有那么多，然后要特定让它摆放在一个地方，然后供大家可以来如果来这边的话，可以看一下参观一下这样子。看到联络中心摆满大大小小宪兵公仔，大部分都是家具店郑正常先生收藏。从最早民国86年1尊忠贞哨兵开始，30年来收集超过上百尊，大大小小有站着，有打棒球、骑机车，甚至夜鹰部队等，涵括个年代，不同指挥官所赠送相当特别。这一尊是现任的桃园宪兵队长副传队长赠予给我的，我也觉得蛮有一个留念的价值。穿的不容易，穿着军中的大礼服。然后我们看这个小小的公仔，是我们目前的夜鹰部队特勤的他们的着装、他们的装备。然后再来是讲到这个棒球，是一个原来高雄市那个合聪协会理事长李理事长赠予我的。他觉得说我能担此大任，所以特别他收集了几个有棒球公仔，他特意留一尊赠予给我这样子。然后也很高兴能将这一部分的公仔来呈现于让大家去了解一下。每一个宪兵的类型都不一样，然后每次所演变的那个历史有很多的严格，然后可以让每个后线的学长可以当作一种留念。非常很高兴这次可以把这些公仔可以介绍出来，让大家认识一下。目前安南区这个联络中心可说是台南市后备宪兵和松协会最具规模据点，加上台湾退役宪兵这么多，而且还是各行各业佼佼者，平时除了工作，一起时还能支援政府协勤。每位抱着1日宪兵终身宪兵理念，希望能促成宪兵公仔博物馆设立。记者林云跟台南采访报道。由台日团队合作的宫崎寓所美术馆正式开幕，位在台南水仙宫文化园区巷子内，占地120坪，斥资1亿2千万，打造出号称全球首座会呼吸的美术馆。馆内规划了3间展间、4户民宿和多元课程的教室。现在就带您一起去参观。经过1年时间，由台日合作，占地120坪的宫崎寓所美术馆剪彩启用，藏身在3米小巷弄内，分成前后栋，规划出3个艺术展间、4间民宿和3间多元课程教室。地面上铺满意大利和白玉石，以呼吸建筑为核心理念，打造出能与人一同呼吸的艺术场域。室内跟室外能够透气不透水，我们所有的建材使用，你可以看到我们用的这些木头跟室内的榻榻米的部分，它是要透过一个太阳能的废气的热能，透过这个循环之后，再用到一般的建筑天花板上面的排气，再排到室外去，这就是一个循环的空气。这座建筑斥资1.2亿，标榜为全球首座会呼吸的美术馆民宿，不定期开办生活美学、心灵成长等课程，提供多元学习的场所，同时推出首档当代艺术家特展。现在目前在这里展出的话，就是以我跟我的狗狗相处20年来，这1、2年之间我最新的创作作品。对，主要是我跟他的一起的生活，还有我的用色，还有我带他去过的每一个地方，我都把它画在我的创作的作品当中。这里可以说是艺术与生活共存的基地，未来也将启动青创园区计划，提供青年创作者展演与创作空间，培育下一代的艺术能量。记者周怀腾的报道。历经多年规划改建的新北市三峡区交通要道长福桥的主桥正式完工，市长侯友宜到场见证。新桥采白色桥体的设计，品质提升，不止让市容更美观，输洪量也可望增加近2成。
走进工区听取简报，新北市长侯友宜随后走上桥巡视，查看工程的进度。新北市三峡区的长福桥是地方重要的交通枢纽，不少民众往返市区、学区与周边的道路都会经过这座桥。三峡河长福桥最重要的是为了一个防洪安全以及河岸景观来给予改建。在这过程当中，谢谢我们三峡所有的市民好朋友们的支持。那改建这工程已经从112到现在，那今天总算先把这个在今年春节之前承诺的，要先把人行便道先开通，希望借着三峡河便道开通以外，7月份能够顺利完工，让三峡的祖师庙很多的香客以及我们老街在商迁的过程当中，可以串起观光文化、经济产业，带动三峡的蓬勃发展。所以今天可以说，从明天开始，我们三峡河的人行便道就正式开通。历经几年的规划与改建，长福桥今天迎来主桥完工的重要里程碑。从外观来看，全新的白色桥体线条利落，视觉更加明亮，也让周边的市容焕然一新。市府表示，长福桥的改建不只是外观更新，也提升了结构的品质，让用路人行经时能够更加安心。那从外面的河岸景观来看，我们可以看到像燕山一样，三峡的代表，2个大山一起像老烟一样这个展示而归。当然，我也看到我们的通河断面，因为这一座桥完成以后，可以增加了18%的疏洪的力道，所以我非常谢谢施工团队的辛苦，也谢谢我们三峡居民的支持。我们今年7月份就会完全开放。除了交通功能，这次的改建也把防洪的需求纳入考量。侯友宜表示，新桥完工后，整体的疏洪能力可望提升将近2成，有助于河道通洪更加顺畅，降低豪雨期间的淹水风险，让长福桥在交通与防洪2方面都发挥更大的效益。记者施感新北采访报道。年前宣誓要将台北市打造成为无烟城市的市长蒋万安，在开学日特别到文山区华兴国小参加无烟迎新活动。蒋万安除了发放健康御守给学童，也对新年提出3项期许，期盼每位学童都能成为无烟小尖兵，让无烟城市的观念从校园一步步延伸到家庭、社区，甚至商圈，让无烟城市推动更加顺畅。一早就到新华国小发放健康御守给返校学童。开学日，台北市长蒋万安特别出席新华国小无烟迎新活动，希望透过校园宣导，鼓励学童把无烟观念带回家。蒋万安表示，新年有3项期许，第一是希望无烟城市观念不仅仅是校门口宣示，更要延伸到社区，以守护孩童健康，避免受到2手烟甚至3手烟危害。第二则是结合社区、学校、医院在地里长一起推动。第3是希望学童可以扮演无烟小尖兵，带着这些御守、居烟小卡回家传递观念，让无烟城市政策推动更加顺畅。第一个是希望新学期以及新的一年，我们从校园出发，从校门口延伸到社区，守护孩子的健康，免受2手烟、3手烟的危害。第二个期许，也就是我们结合不只是学校、家长会，还有包括我们社区的医院、万芳医院在地的里长，大家一起共同推动无烟城市，能够融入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当中。那第3个期许，也就是希望小朋友今天拿到除了健康御守，还有手上有一张什么许愿卡、愿望卡，大家拿回家，把健康的理念跟你的家人分享，跟爸爸妈妈、跟亲戚朋友，告诉大家，台北市我们要打造成一个无烟城市。小朋友，你们就是
无烟小尖兵。蒋万安说，2月25号起，台北灯节将在西门町、圆山花博登场。市府将比照今年迪化年货大街，扩大禁烟区变成无烟环境，仅能在市府设置的吸烟区吸烟，以保护参观民众不受二手烟困扰。他也呼吁小朋友，如果看到吸烟民众，可以主动提醒展区不能吸烟，请到吸烟区。我们这2个展区都是无烟环境，我们这次把无烟环境禁烟区扩大。所以，如果有看到朋友吸烟，记得提醒他，这里是禁烟区，请到我们设置的吸烟区吸烟。我们希望能够达到分流的效果，在我们无烟的范围里面，都希望大家不要吸烟，也可以保护其他人不受2手烟、3手烟之苦。除了人行道上醒目的无烟大脚丫，清华国小校长陈慧茹表示，为了推动无烟环境，学校还在校园围墙融入学校社团特色，加上文山区周边景点如动物园等，让禁烟宣导不只有文字上的警示，而是透过彩绘图案呈现。未来也将与万芳医院方面合作规划相关课程，更计划借由踩街活动，让无烟观念从校园进一步扩展到社区。教育这件事不是单打独斗的，所以我们会跟社区一起合作，包括3个里办公室，然后还有我们的就是万芳高中，然后运动中心等等。所以我们在5月份会结合世界无烟日，一起有一个健走活动，让孩子们呢一起在社区里面走过一趟，然后边走边发放他们制作的一个无烟徽章，告诉民众我们要在这个环境里面一起无烟上学路，健康每一步。由于台北市店家住宅密集度高，要寻找合适吸烟区并不容易，加上中央法规对于吸烟区仍有许多的限制，有待讨论以及突破。市府期盼能够找寻有意愿的邻里及商圈合作，先试办作为示范区，以提高推动成功率。无烟上学路，健康每一步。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1960年代南部规模最大、承载无数台南囡仔回忆的元宝乐园，正式重生为北园公园，重新出发，为北区亲子场域再添新亮点。北区公所也特别举办怀旧童玩闯关活动，吸引许多亲子家庭参加。360度的旋转木马跷跷板、旋转秋千，还有磨石子溜滑梯。北区的北园公园就坐落在1960年代南部规模最大的元宝乐园旧址。游戏场以怀旧元宝乐园为主题，展示天人与元宝乐园的老照片，仿佛走进时光隧道，让大家重温昔日观光盛况。开箱活动结合一系列的怀旧童玩闯关，将溜滑梯巧妙设计成巨型弹珠台，现场还分送棉花糖和爆米花，让亲子体验跨世代的游戏乐趣。这是有历史传承演进的，以前这是做乱。差不多拢变做较废弃，较轻拍着，好像各种乱七八糟，即摆整理甲足水的，还加上特色游具，希望大家介意。北区公所向国土署争取5000万经费，打造的10座儿童特色游戏场已经全部完工启用，成为台南游戏场密度最高的区域，还整合发表北区游戏场地图。它每一个游戏场它是有分龄设计的，有2岁、2岁到5岁，有5岁到12岁，甚至也有2岁到12岁的一个游戏场。那每一个游戏场呢，都是有在地的元素及透过公民参与来完成。串联17座特色游戏场，周边美食与景点，方便家长规划1日亲子游程，呈现北区宜居的魅力。记者宋怀堂的报道。为了让 AI 产业发展无后顾之忧，新北市政府特举办智慧园区污水下水道系统促进民间参与案签约记者会。这项计划总投资超过9亿元，是全国首例将产业园区事业污水系统导入 BOT 的模式，为产业聚落奠定重要的基础。
双方代表在台上签署合约，互相握手。新北市 AI Plus 国际智慧园区的重要建设正式启动，市府特别举办签约记者会，宣告新北在都市计划产业园区的事业污水处理上率先全国的机制。这是新北国际 AI 智慧园区，在林口这个地方，我们特别参照鼓励民间大家一起共同合作的 VTO 来做。新北当年的所谓的A1的工业区，这个一块土地已经陆陆续续有很多的厂商进驻，那急迫解决的是事业废弃物的排放的污水，所以这之前我们已经谈了很久，怎么样在公部门带动统合所有厂商最大的困扰，把污水系统能够统一整合化。在中央的工业园区都是统一整合化，但是在地区全国还没有人去做，整个自己的地方所开发出来的园区要做统合性的事业废弃污水的处理。市长侯友宜亲自出席见证这项总投资金额超过新台币9亿元的计划，透过新建、营运、移转的 BTO 模式，引进民间的专业与资源，减轻政府的财政负担，同时提升系统建设与营运的效率。都是统一整合化，但是在地区全国还没有人去做，整个自己的地方所开发出来的园区要做统合性的事业废弃污水的处理。新北市是全国第一个，也是首创。由新北市在做都市计划，也统合了所有的厂商，由新北市政府自己承担，来做好整个污水处理。希望能够通过这样一个方式，能够让环境永续，少了噪音，少了臭味，多了一些绿色公园的绿带。也让绿色公园的绿带能够做好整合所用。智慧园区未来将聚集高科技产业，完善的事业污水处理系统是不可或缺的基础建设，将直接影响环境品质与永续的治理。工程预计118年完工，将为 AI 的产业聚落提供稳定、安全且符合环保标准的污水处理服务，落实城市的永续发展。记者是凯文新北采访了。感谢您收看中嘉新闻周报，我是秦碧纯，我们再会。